鬼，或许是那一杯酸的空杯的清水，或许是当你坐在我的副驾而熟睡，或许有一百种开心，一百般的伤悲，或许是因为我们有时都像个瞎子，或许是因为故事在最的时候开始，或许是因为我们除了真诚还有幼稚，或许是因为我们制定的相处方式，或许在时钟，或许在梦中，或许是看见他的笑容，小红书。